终极二选一的小游戏 ，A 是很穷的大帅哥 ，VS 很有钱的丑男，二选一。很穷的大帅哥 ，B， 那我也是选 B 啊。Peggy 呢？我觉得我会选 A 耶，可是想想其实 B 应该可以整形吧？对啊，有钱有钱可以整形。身高152呢？他可以打断腿，可以接长骨。真的？那你们就是喜欢帅哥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小姐不惜地。